Hiking in Taiwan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玉，今天带大家来探访阿里山山脉的阿西纵走。第一集我们介绍到石猴车站，第二集我们将介绍石猴车站到水漾森林，途中会经过松山、九平营地、小绕缅岳神木、水漾森林。途中水源补给点为九平营地与水漾森林，顺路探访台湾第3大神木缅岳神木。那我们就准备出发吧 ，Go Go Go！ 第一天起床早餐，请协作帮忙处理餐点。早餐是吃汉堡配奶茶。大家早安哈！现在我们今天比较辛苦哈，我们是3点就起床了，3点半吃早餐。那这次协作也处理得蛮好的啦，就是准备早餐给我们吃那个汉堡，在山上很难得可以吃到汉堡。我们这边的位置呢，再到松山呢，希望在2小时内能抵达。如果能2小时内抵达，我觉得后面的路程会比较好，更好抓一点。因为今天最辛苦就是往背重装往松山的路段了。那大家都很辛苦，现在好像也不辛苦，后面就在这边有讯号，大家都在玩手机了哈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位置呢已经抵达了松山的三角点了。那高度呢是2557号。4点半整理好出发，到这边我们大概花了3个小时。再过去呢，还会有一个松山的另外一个三角点，过去大概2-3公尺。那主要三角点就是这一颗了哈。那这边是我们这是阿西纵走的制高点啊，我们就会下一个营位就是九平营地。九平营地不是9个平台啊，是全部都是酒瓶，喝酒的酒瓶。很多酒瓶放在那边。才会就要称之为九平营地啊。一个一个来哦，那个卡卡，你待会再过来。慢慢来哦，卡卡，慢慢来，不要挤，慢慢来，慢慢来哈。对，慢慢来哈。3点不动，1点动，不要挤，不要挤哈。踏点看准了，再做下一动。安全最重要，不要你快，可以从卡卡可以从这边，可以抓树根，因为可以抓树根，不一定要全程都抓绳子，因为它那边不好抓，抓树根其实是很棒的。对对对，很好。你到你那个位置，慢慢又可以抓绳子了。在你的右边有绳子哈。慢慢来，慢慢来，不用这么大步，没关系。Hello， 我们已经抵达了九平营地现在大概12点出哈。那我后方就是一大堆的酒瓶，顾名思义就是叫为九平营地。那九平营地很少人会在九平营地扎如果是我，九平营地好处是旁边刚好是一个溪沟是可以取水的地方。那这个溪沟是近期都有下雨，所以说它这次的溪水比较大。不然之前只有看天池而已，溪沟的水而已
所以我们这次喝水会喝得比较干净一点。哦，那我们待会会去九平营地，再过去就是九平营地呢，往这个后方再走上去呢，再下去就是那个九平营地的林道。哦，我们会在那边稍微休息一下，那边也比较宽敞，也比较干净。然后我们准备出发了。九平营地下来的林道比较宽敞的一个休息区哈，就是九平营地的下游。好，这边今天的水量蛮大的，所以是可以看到瀑布啊。哦，这边是三岔路哈，这边刚刚是从九平营地下来的路径哈。那左边呢是一个九平营下来蛮不错，可以午休的地方哈，可以吃个午餐。那路径呢是在这一条哈，我们下切去溪沟了。我真的就滑下来了。嘿，滑下来没关系的，嘿，那小溜滑梯而已。真裤子都满这样了哈。之前这边是完全没水啦，好，这最近期下雨下的比较多了。我们现在位置已经从九平地下来一个我们最低处了哈，这边也是有水源的地方啊。那我们下一站就是要前往那个明月神木的岔路了。那我们继续出发了。我们在神木区休息一下。哇！神木呢，再走到上面的林道，大概要花15分钟啊，快的话15分钟，慢的话可能要30分钟，是一路陡上，那路况稍微比较泥泞一点。那到了林道的话，后面就好走一点了。你调整一下呼吸，嘿，有，嘿，哇！哦，我们现在大概3点多了哈，抵达了水漾森林到明月线的岔路，在我后方。那在右手边，我这个手指的方位呢，就是要往明月神木。走过去呢，一般脚程轻装走过去要30分钟，来回大概抓1个小时。那下坡呢，到水漾森林大概是30分钟，一路走下就到水漾森林的营地了哈。我现在位置在水漾森林哈，那这位置呢是在水漾森林后面。这条路线呢，就是要往明月神木，也是阿西纵走过来的路线哦。刚刚我们就是从这条路线走下来的。那水漾森林呢，就是从这边，待会就是从这边走过去就水漾森林了哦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位置呢在水漾森林哈。那在我的后方呢就是水漾森林的营地。那我们昨天也是在这边扎营。那现在的时间呢是旺季礼拜日，所以说你会看到右手边有比较多人在扎营，也在晒帐篷啊哈。昨天晚上是非常的热闹的。那我们这次行程阿西纵走呢，今天是第4天，是我们这次行程的最后一天。那我们这次的团员非常的认真也辛苦啊，有初次参加的，那体验这次我们的要背重装，哇，好辛苦，就是又要爬山，爬那个松山这么高的陡坡，还要经过这些泥泞地形，很湿滑的地形，那还要走石猴站跟那些高空铁轨，都是一个蛮惊险的挑战的。那我们现在先欢迎一下我们这些团员表达一下他们这次的想法。我们欢迎家军，我们来欢迎小胖哥。感谢上天赐给我们如此美好的大自然，感谢上天赐给我们金色的华年，感谢伙伴的陪伴。大卡，感谢爸爸带我来水漾森林纵走，很好玩。阿西纵走很值得，水漾森林很漂亮，谢谢。我们来欢迎交换。超赞的阿西纵走，超赞的水漾森林，耶！来欢迎伊爸。所有
有的山林秘境都必须要付出体力跟时间来获得，然后非常感谢大家，谢谢。来欢迎 Lucy， 阿西纵走很赞，而且天气很好，很开心，谢谢。来欢迎佩婷。虽然来第5次了，但是这次的伙伴好活泼，好开心，所以更好玩，谢谢。那我们谢谢我们这次伙伴哦，跟我们这次分享那个阿西纵走的一些想法。那我们下一站呢，就是要前往杉林溪游乐区了。那我们下一站见喽，拜拜，拜拜。阿西纵走第2集介绍完毕。第3集呢，我们将介绍从水漾森林到杉林溪游乐区行程。如果觉得影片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请在脸书粉丝团与 YouTube 频道搜寻 Hiking in Taiwan 阿玉爬台湾，记得订阅、按赞、分享阿玉的频道。登山有任何问题，也欢迎留言 YouTube 频道或脸书粉丝团。你们的问题，阿玉会尽可能一一回复。你们的回馈是阿玉制作影片最大的动力。那各位伙伴，我们下期见面哦，拜拜。You're my sunshine, you're my best times, you're my anomaly. And I'd choose you in 100 lifetimes. I'd choose you in 100 worlds. I'd find you, and I'd say I do for the rest of my life. With all that I have, I do, and I will when the sky is falling. I promise you I'm all in, no turning back. And every day, every moment, every breath you take, I choose you.